请父老乡亲前来答话。父老前来答话，来了。参见军爷。见过陈老将军。参见陈老将军。哎，罢了罢了，我跟您打听个事儿，有位尉迟恭尉迟老将军，他住在哪儿啊？离此不远，门前有两棵大柳树，那就是尉迟老将军的支持啊。哎，我再跟您打听打听，他来到这儿有两三年了，近来他身体可好啊？尉迟老将军自从来到织田庄，每日不是种田就是钓鱼，身体嘛倒还康健。只是今日在明王会上与我们一同饮酒，不幸跌倒在地，得下了中风之症啊。怎么着，他得了中风之症了？真是，哎呀，没想到啊，没想到啊。尉迟老将军偌大年纪得此孽症，真真的可怜。哎，是啊是啊。请问陈老将军还有何吩咐吗？没什么事了，您请便吧。是是是。哎呀，慢着，我奉了圣上之命提调尉迟恭尉迟老将军回朝挂帅，解救薛仁贵锁阳之围，不想他得了中风之症了。我自有道理。众军有带马进庄。带马进庄。好，thank you.
儿不必害怕，为父这病嘛，哎，是好就好。怎么是好就好？儿来看呐，这不是好了吗？我儿有所不知，只因今晨为父在牛王会上与众位乡邻同饮，那里办过，打从城内沽酒而回，言道有一差官奉旨前来宣召于我，那时为父新仇旧恨涌上心头，故而心生一计，跌倒尘埃，假作中风，一举查我命。哎呀呀，原来如此，下山女儿里呀，再不用担忧了。啊，爹爹，身上宣召于你，像是你为何装病不去呢？是什么思念功臣？离乱年间已掌我等出生日子，一旦太平，使我等不日集权，轻则遭贬，重则杀戮。有道是，不做他人官，就不受他人管。我怎肯再与他吃力报效你？某一生为社稷，
然是不去。只是少时差官到来，爹爹可要装得像啊。那个自然，儿啊，必须小心门户，倘有人来，先禀知为父，叫你请。你再请，千万不可大意。知道理了。记下了。指望救兵如救火，谁知老将病缠身。白此一事，向前叫门。是。门上哪位在？夫人叩门。姑娘，是我呀。哦，原来是趁叔父到此，侄女有礼了。哎，罢了罢了。姑娘，你爹爹是病了吗？十分沉重。哦，好，好，快让我瞧瞧他吧。叔父，请请稍后，待我通禀。哎，自家人不必通禀了吧？这病势肮脏，待我收拾收拾。哎，那也好，那也好，快着点儿啊！请稍待。儿啊，活人到此，趁叔父到此啊！你趁着叔父来了，哎呀，坏了，坏了，坏了！啊，爹爹怎么样了？趁咬金这个老儿甚是机警，为父此计，恐难将他瞒过呀。日子不见就是。哎，远路而来，怎好不见呢？这便如何是好？哎，儿啊，少时我二人见面之时，难免提起往事。倘若为父一时忘情，哎，你在一旁要提醒于我。女儿讲些什么？哎呀，这个，哦，你就是爹爹看拐，我就理会得了。哦，爹爹看拐。嗯，记下了。嗯，哎，收拾收拾，收拾收拾。哎，好好，老黑在哪儿呢？老黑在哪儿呢？老黑啊，弟弟，趁叔父到此啊。哦，趁叔父到此。哥哥，你是陈贤弟，我瞧您来了。难得贤弟远路关怀，是是，只是与兄病体沉重，您瞧，恕我失言了。哥哥，哥哥，哎呦，您慢着点儿，慢着点儿啊！嘿，您瞧，哎，这一会儿两三年没见面了。指望您身体康健，硬硬烂烂的，咱们老哥俩也好聚会聚会。没想到您病成这个样了。天有不测风云，人有旦夕祸福，如今染此重病，寸步难移，恐不久与人世了。哥哥，哥哥，您别说了，别说了啊！
常言说得好啊，吉人自有天相，您慢慢养着，会好的，会好的。明日高皇怎能痊愈？贤弟，你若晚来一时，只恐今生今世就难以相见了。哥哥，哥，你别说了，别说了。哥哥，您说什么？我往来几天，咱们就见不着了。哎呦，哪至于呀！三年了，每日啊里我不我都噩梦，扶你们面度世啊光啊，逍遥自在呀。想着朝廷里的事呢，盼只盼我你能安，江山无恙，忠家众家功臣呐、啊，如今呐、啊，闲的闲，病的病，东的东，西的西。哥哥，提起咱们当年凌烟阁画像天明的景况，心非昔比啦。想当年，你我弟兄跟随先王开基创业，费尽心血。不恨将夏王李道宗依仗宗亲陷害我等，无奈平辽公薛仁贵欺君谋反，圣上不分早本，竟将薛贤弟打入天牢，那是愚兄怒气难忍，在朝堂之上将那老子打下门牙二齿，你呀么不是命，
呀，他早就该打。哼，身上倒我倚老卖老吃功啊，我上则去郭公营，便在直田庄，想你我弟兄一个个忠心报国，早此下场，怎不叫人恼恨你？哎，命你呀，功臣是不当，立大我忠心死，胡马郎张啊，忠啊亲。近三年把大权独掌，恨的只恨那个我奸王，且捐无过千寒也忠良，我看他是怎样的下场啊！急了，过去的事啊，就让它过去吧啊，别总挂在心上，对您这个病啊没什么好处。哎，正格的嘞，哥哥，您这个病是怎么得的呀？咱们上了岁数了，比不得他们年轻人，隔不住了。哎，唯独您这个瘫痪病我见得多了，要是重了，口眼歪斜，动转难移呀。我看您这个病啊，不重不重。不过在这偏僻之乡又无良医调治，这么着，您跟兄弟我回到京城，请名医给您调治，一定会好的，也好与众家弟兄相会，您看好事不好呢？
呀。病啊，您就慢慢养着吧。常言说得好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往后报国的日子还长着呢。我看您这个病啊，虽然来得急，去得也快，只要用对了药，这个病会好的。但愿如此。阿贤弟，哥哥，你不远千里而来，为了何事啊？我是特为瞧哥哥您的病来的。怎么，专程看望愚兄来了？哎，是啊，是啊，时时的难得。啊啊，贤弟。哥哥，我今晨得下重病，你怎么就晓得了呢？那您瞧呗，我今儿个来，您今儿个就病了，我还纳闷儿呢。这个啊，哎呀，取消了啊！啊儿啊，速将后堂打扫洁净。为父要留你陈叔父多治几日。遵命。哎，慢着慢着，如今军情紧急，甭说多住几日，就是一天我也待不住啊。啊，哪如军情如此紧急。如今西辽国统领200,000大军要夺取我大唐的天下来了。啊，有这等事？有啊，就该派兵前去征剿。兵也派了，将也点了，但不知何人为帅呢？圣上命薛仁贵挂帅，兄弟我的副帅。哎，薛贤弟被困天牢，焉能挂得帅印？圣上命他戴罪立功。哦，一个人文韬武略，盖世无敌，此去定是旗开得胜，马到成功。哎呦，哥哥，您哪儿知道哦？圣上命薛仁贵戴罪立功，前往杀敌，怎奈那奸王李道宗，他从中使坏，仅仅派了5000老弱残兵，您说怎敌得过那西辽国200,000人马呀？我军刚到锁阳城，就被这番邦里三层外三层围了个水泄不通。
薛贤弟三番五次要杀出重围，决一死战，都被兄弟我给拦住了。我这才单人独骑炸出了重围，回朝搬兵，身上点动人马，可就是一箭呐！哪一箭？有人马，没有主帅，这事儿也是不成啊！是啊，有命活人为帅呢。这个时候，圣上就想起哥哥您来了。圣上。想我，哎呦，身上想你想的可了不得哟！他边谋在此，永不叙用，早已将谋忘怀了。哥哥，不但圣上想着您呐，就连那西辽国的元帅，他还点着您的大名说您这个啊，贤弟啊，有话。只管将来不要吞吞吐吐。不是，您这会儿不是得了病了吗？我要是说出来您准生气，要把您气个好歹儿，我们可担待不起哟。与兄遭贬之后，火气全消，非比当年了。贤弟有话只管将来，与兄不生气就不是。哦，您不生气。不生气。您不生气，那我可就说了。贤弟快讲。是，在我突围之时，那西辽国元帅说道：“程咬金呐，程咬金。”如今放你回朝搬兵，向你唐朝将帅不过是喝跑不跑，而今不跑被困插翅难逃，就是那喝跑，而今他劳而无用，他若敢来，定在某枪下做鬼。此话活人讲的，西辽国元帅苏宝同说的。他是三途鲁弼，不是地煞天神，那也说不上。不过此人身如铁塔，貌似阎罗，是杆丈八的铁枪，还有飞刀十口。哥哥，你我弟兄虽然身经百战，还没见过这样的敌手呢。就是他，就是他，没把哥哥您放在眼里头吧。恨不得我们
水墨笔。您这个病生的不是时候哦，眼睁睁看着薛贤弟被困锁阳，内无粮草，外无救兵，不是困死城里，就是临阵身亡。他纵然为国捐躯，也是他做武将的本分。哎，可惜呀，可惜呀，可惜我大唐的锦绣江山就白白的送给人家喽。哎，费尽千辛万苦打下这江山社稷，岂能一旦付于他人？您说不送个人家要怎么办呢？就该派兵与那西辽决一死战。怎么着？听您这个语气，咱们还得打呀？自然要打，打打打打打！弟弟，抗官！岁数了，又得了这么重的病，哪儿去得了啊？依我看呐，您就踏踏实实养您的病，我们的事啊，您就甭操心了。啊，贤弟，但不知还有何人担此重任呢？还有谁呀？想咱们唐朝有名的将帅，就是咱们哥几个。要论真顶事的，还得数黑袍和白袍。如今白袍被困锁阳，黑袍又身染重病去不了，您说这怎么办呢？就剩我们哥几个了，没法子，拿命去拼吧。拼得过那算便宜，拼不过那也没法子呀，您说是不是啊？得嘞，哥哥，我呀跟您告辞了。贤弟，哥哥，您还有什么嘱咐的吗？这个啊，您也别为难啊，您也别为难，您就好好养人的病，等我再回来的时候，那是围也解了，敌也退了，您就请着享太平福，过太平的日子得了。我要是回不来呀，哥哥，咱们老哥俩就来世再见了。
上啊，他思念功臣将我请，却原来是下了凡间命啊，我挂帅去啊去啊臣，某一身忠心为国不惜呀命，到日今我怎能够袖手旁观，到我在呀黄村悔不该，我庄中啊兵弄巧成拙，我怨何人，哥哥您这个病子这么厉害，别在地下再这么来回走了，坐到这儿好好歇会儿吧。陈贤弟，你怎的知情，忠良常怀着报国心，您报国有心，谁让您有病了呢？虽然是病缠身，我杀你的那骨子死活身。哎，不行不行不行，这薛仁贵您可比不了啊！当初他在独木关带着病，枪挑安殿堡，他得的是惊吓的病，您得的那是瘫痪之症。你们俩人并不一样啊。本当誓言对谈论，装什么病来扮什么人，今日里孙贤弟请进面的神，爹爹你当日死，好吗，我还当又看鬼呢。我说因同兄啊病定把此拼，贤弟呀，哥哥，愚兄装病不吃，只为心怀旧恨，如今国家危机，故有被困，我若再坐视不顾，岂不是不忠不义了？哥哥您呐，别跟我转磨了，您心里那点事儿兄弟我全明白。你是老奸巨猾，诡计多端呢、我要不诡计多端，您这个病这辈子也好不了、取消了、干什么说什么，得嘞，圣旨在这儿呢，我也甭宣读了，哥哥您就接旨吧。万万岁啊，儿啊，后堂功夫遵命。哥哥咱们什么时候动身呢？救兵如救火，即可登臣。嘿，您比我还着急呢。爹爹后面请一去吧。好，先帝再一次稍等，愚兄去取救王来请。你持功为国家，永不负我老，喜滋滋出差门，把中军来叫，中军快来，中军快
快快备马，快快备马呀！遵命。这也是我对症下药，手段高。啊，陈叔父，是才多有得罪，叔父莫怪。哎，姑娘，不能怪你呀，更不能怪你爹爹，都怪那奸王李道宗。得嘞，咱们救人要紧，看你爹爹收拾好了没有啊。遵命。啊，弟弟。姑娘不是又抗拐呀？齐相礼呀。有请弟弟。您点儿啊，您又来了。